机组人员就是变成一般民众的身份，请他完成完整的14天的居家检疫。那如果期间再违法的话，我们就会依传染病防治法来做处罚。让指挥中心都有相关的规定，那航空公司啊、也要具体来落实。那至于说个别的啊、这个员工啊、或离职的人啊、涉及到违规的部分啊、我讲就是以相关指挥中心的要求啊、来办理。国籍航空的机组人员哦，他们一般他们属于特殊的职业属性。这边就是说，如果违反了这个他们的专案的话，机组人员就是变成一般民众的身份，请他完成完整的14天的居家检疫。那如果期间再违法的话，我们就会依传染病防治法来做处罚。不是说要没事啦。正的正，你嘛是假。啊，你莫把照出来啊！我的他有他有出国吗？他有出国吗？他有出去，他也有出去。他去哪个药啊？哪个药？他去医院拿药。对的。但是这入境啥，他卫生单位嘛是派人来啊。关键的。